我真的是用幽默的方式来看世界的，因为我喜欢开心，所以我就是把我自己放到作品里面了。那我相信一个创作者一定要把自己完全放在作品里面，那这样作品才会有真切、真诚的感觉。技术不是最重要的事情，重要是你能不能够学会如何感受你当下所处的环境，感受你要拍摄的人，感受你要拍摄的任何的事情。